我感觉你应该就是你是一个足坚决的人，就是讲你每一个地方都断得那么确定吼，那个感情就不太连贯。所以其实你这个部分你也当慢慢再去感受，就是你除了很用力的把那个唱把它冲出来以外，整句的连贯性还是要注意啦吼。啊，这个部分这大家这也感觉讲你是在唱一句，你不是在唱几句几句。啊，这个部分你要稍夸过积累，回去再可以再听。但是我很喜欢你跟乐队很黏的这个部分，就是你跟这个乐队应该不是本来就合作，但是看你表演的时候，干妈公好像就是你在带这个乐队一起在表演。好，我们请子宏老师为我们做讲评。彩莹，子宏老师，彩莹这个歌唱的我觉得蛮好的。整体来讲，我觉得你的特色就是关于有唱这种有这种演歌感觉的这样的歌啊，那个技巧啊，装饰音，我觉得都做得很好。OK， 持续加油。